跑了，跑了，去，好可惜啊！这条大黑鱼，哎，太可惜了，没挂稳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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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家伙，有个，中，中哦中哦中哦！太偏了吧？抓了骆驼。黑鱼，黑鱼！哇！哦呦！上货，上货！哎呦我！哦！大黑鱼一条。这家伙看到好几次了，终于上了，不错。这估计得要2斤左右。这条虽然不是很大，但是收获也不错了。喜欢我们的，请关注我们。嗨，收获。上钩了，这溜了吧？乱行你，乱行你，毛那个，完你那毛。哎，来啊！哇，还毛的噻，毛毛了吧？毛毛的，毛毛了。毛毛懂了毛毛。毛毛啥？毛的。毛皮长呀，毛皮长。对。上货，上货，上货！大黑鱼。哇塞！我先上去。哦呦！上货，上货，老铁！喜欢各种刺激户外搞野的，请关注一下我们，转发一些视频，每天带大家欣赏各种精彩的户外打野。感谢大家！一条有4、5斤啊，大货！毛，我还在干呢。哎呀，那个溜了吧？Trong tàu nồng nồng nhiều nông đưa